铁来了，连着来了2位打工人，再放一个灭火器。潮流达人坐这里吧，来了一位盲人收起遛狗绳坐这里吧。警察叔叔坐这里，又有一位盲人坐在打工人上面吧。上面有个位置，老人家就在这里吧。车厢已满，请坐下一趟。老人家坐下面吧。又连着来2位老人收起拐棍坐左边吧。别写作业啦，背起书包坐地铁啦，收起音箱站好坐地铁啦。来了一位孕妇坐在老人家旁边，又来了2位小学生站稳扶好啦。这位孕妇坐在小学生旁边吧，上面有个空位，白领小姐姐在这里坐一下吧。坐不下了，等下一趟吧。遛狗绳还没收起来呢，就直接坐上车啦。这2位小学生太用功了，坐地铁还在写作业呢。孕妇就坐小学生旁边吧。警察叔叔，这是什么姿势呀？这边有个空位，孕妇请坐好。这位打工人实在是太累了，坐在地铁上也能睡着。好了，我们出发。